刚才呢去超市买菜，所以我刚才已经把菜从袋子里面拿出来。那你可以看到，我已经把菜呢放在琉璃台上，放了应该10分钟了吧。这些，我刚才把菜放在琉璃台上面，所以现在呢，我要把菜收起来。为什么要把菜放在琉璃台上呢？因为我怕菜湿湿的，那可能湿湿的放进去冰箱以后很容易烂掉，很容易坏掉，所以我把菜放在外面，等它干。那等它干，看一下，应该已经干了。所以现在我要把菜再放进袋子里面，然后再放进冰箱里面。好，现在呢，先把菜拿起来，然后呢，把菜收进袋子里面去，所以呢，我就把菜收好了。现在菜比较干，所以它放进冰箱里面比较不容易坏，比较没那么快烂掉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把菜放进冰箱里面，把菜放进冰箱里。然后我刚才也买了一些香蕉，买了7根吧，大概7根香蕉。可是呢，我先把香蕉剪开，用剪刀把香蕉先剪开。可以看到它现在是这个样子。为什么要剪开呢？因为一共是7根香蕉嘛，我怕放在外面，香蕉很快会变软会软掉，所以我先剪了3根，那剩下的4根我把剩下的4根放进冰箱了。